上一5集我们在介绍这5件东西。那这3个尼龙刷，白色的这一个比较粗，这个是粗的，这个是中的，这个是比较细。细的话，有时候戳我们的皮肤，不会觉得很痛。那所以有时候粗的效率比较好，中的就适中，细的有时候除水垢或是比较怕刮痕的瓷砖或是玻璃那怕刮痕的小面积下去测试 OK 再来大面积。那这3个可能每一个有一点小瑕疵，就是刷毛有点没有很正或是刷毛有一点小瑕疵，但是原则上不影响使用为原则。那这一支是我们的专利转接杆，锁上去，3爪夹头电钻跟6角快拆头电钻都可以使用，锁紧夹紧就可以使用。拆开这个都是 M11啊，手提是4寸的手提式刷轮机也可以使用。那有一个工具箱很方便，那我们收纳很方便还有一层可以把它盖起来，可以手提。这是我们的工具箱，附这个工具箱，特价因为刷毛有一点小瑕疵，所以特价数量有限，谢谢。